这不是手动还是自动？手动。手动咋没档了呢？谁他妈知道？开到中午进医院的停车场，准备往这倒了，他妈灌不进去倒档。还没电。最后按你那个方法，熄了火，挡边线去能走。出货的火车上，刚上立交没电了，我知道。这你开别人的车？啊。哦，开你员工那个是吗？啊。他不是说他前段时间刚整的离合器吗？谁他妈知道啊？我先拆一下试，这不是离合踏板都起不来了吗？你是拉线坏了，都偏那儿了。我上车啊！我操，这离合器味儿这么大，味儿闻见了没有？我知道，我见了，那会儿不是跟你说了。你咋开的人家车嘛？给人开坏了。我也修啊，没去办。啊，味儿特别大，烧糊的味儿。那咋还能没电了呢？谁他妈知道啊？打不着，掐个电打着看看。打滑。按你那说，他去年才刚换的离合，今年是去年。他就换了个泵，换了个泵，里头的那个泵漏油了，当时。拉线断了。还是打不着，它不是没电了，你看啊，搭电与不搭电没有任何异常，启动器有问题，仪表也不闪，我怀疑是咋回事？你别让档，然后一点，吭吭吭，是不是这样走啊？嗯，启动机也烧了，换个启动机，因为它有糊味儿，知道吧？这糊味是按你那个方法，然后边界去打着火走。那也不应该有糊味儿。还有前面一直好好的，就是我准备停车了，往前倒了，然后最后突然就成这样了，倒档就挂不进去，那完了我就没敢停着，我就害怕停进去的时候出不来。最后我就是开到你看啊，你是这样子，出去的给你打电话，就是当时突然挂不上档了，就是离合也是直接踩到底了，对呀，直接啪那儿了，没劲儿了。啊，那会儿好像有劲儿，能挂，那会儿行驶档都能挂进去，就是挂不进去倒档，前进档任何一个档都能挂进去。就是前进档挂着也费劲，肯定。不，刚开始就是刚开始给你打电话的时候很轻松。咱们看一下这个帝豪 GS 是什么问题？车主描述呢没有倒档，但是离合器来的时候它也是啪下去的，就是完全抬不起来了。他这个车之前换过离合器分泵，但是现在不知道离合器到底有没有问题。咱们先拆开护板，早先这种吉利啊，它全部都是有这大护板子，而且装的全部是这种卡扣。所以说，现在弄啥它都得拆这板子，你换个空滤保养都得拆这板子。现在咱们先拆开看一下，咱也不知道谁整的，拆变箱必须得拆轮胎。哎呀，这轮毂原来是个银色的吧？得是，谁搞成黑的了？我靠，打不动，一动不动。动了一个，这牛子还是劲儿太小了，头太小，这牛头太小，换个大头。这个就合适了，声音也小，还得是这大头啊。
这要是全用手动，那拆个变速箱也够累的，拆完就饿了。现在是电动，省劲儿多了。还得拆大模，试试牛子。完了，还气里咣当。牛只适合打小的，空间小的地方可以进去，随便钻。有劲儿的还得是这东西。你刹车片也没了，又多了一份收入。前片不多，后片也没了。都说拿风暴打上螺丝啊，这也没毛病啊。这个小时候玩这个挺好。是不是这样？这还有一个。好。它这个分泵在变速箱里边啊，兄弟们，这就没毛病，大大的促进了消费流动。缺不缺油？这有个盖子，设计挺人性化。油没了呢，我看看，也没瞅着漏油啊。再让我看看有没有油，空了，空了，不应该拆它。看看踏板儿，看看总泵。这离合又有劲儿了呢。这离合又有劲儿了呢，就是前头有点虚位。哎呦，上次油没加够，二是油跑哪儿了？总泵看着也不漏啊。接进门是真黑。这不洗都难受，还是得先看离合，先换启动机，先不要拆变速箱。
就得先换启动机，先打着。启动机还是一点，油跑哪儿了呢？启动机搁这儿呢，先把启动机拆掉，咱们再把变速箱这个小板拆掉，看看里面有没有油。味儿真大，哎呦，就不活了，就不活了，换吧。哦，它走哪味儿在哪。哦，看看里边儿。里边很干爽啊！哦，先换启动机，打着车。兄弟们，启动机已经到了啊！成都华川电装有限责任公司电装的启动机，单子就不给你们看了啊，没多少钱。启动机要么用电装的，要么就用汉拿的，质量都没有问题。华川电装，华川啊，质量绝对没问题。装，一装。好，先把这个盖儿先不扣，打着车，看能不能打着。之前都是没反应。好，打着，声音正常，踩住离合，挂档正常。半离合也在中间，感觉没有倒档呢。全是前进档，我去，倒档这个断了，这哥们儿得使多大劲呢？哈，只有把这个提溜上来，哎呦，这是个。它在底下的时候，往左到不了最那啥，提溜上来往左，才能挂上倒档。啊，倒车影像有了。倒车影像不是倒档这个断了，这玩意儿。哪儿断的？朋友们，这个伸缩的，这玩意儿
这样子，机里就这么个设计个这么玩意儿，怪不得他告我说倒档挂不上，只有倒档挂不上。给它焊一下，好。再给它找平。你都这玩了吗，兄弟们？设计这是个。OK， 看能不能用，插进来，然后再插档把，咔，现在你看。哎，它就能过来了。你不提溜，它过不来。这样，你看它就过不来。你提溜上来，哎，它就过来了。好，倒档。正常的呢，这个离合器的问题，这个玩意儿先排下气看看。把刹车油堆满，也不算怎么缺。排下气，这个排气手直接一拧，拧过来它自己就流了。好，看到没有？咔咔溜，找个盆接住。断断续续的，兄弟们，有气，里头有空气啊，多溜会儿，咱们把其他的装好，一会儿试车去。现在这边呢，咱们全部装好了，再试一下离合。这个离合现在就非常对，没有一点虚位，之前有虚位，
然后这个还得试车。出现这种情况呢，要么是总泵有问题，要么就是分泵。正好咱们出去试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哎呀，没系安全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咱们今天试的这个车也是一个异响的问题啊，这是个吉利的几何，然后车主反映是起步和踩刹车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现在咱们先录试一下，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只有起步和踩刹车的时候有，而且还得重一点，就是说你起步重一点，踩刹车也得重一点，它才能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然后去四 S 店，四 S 店说的是减震问题啊，减震的话，四 S 店给他打的油弄的 WD-40，也就是润滑了一下，但是都不好使啊。但是我觉得啊，刚才因为跟车主试了一圈。现在咱们再试一下，我觉得像这种只有给油或者是急踩刹车的时候才会出来的异响，如果是燃油车，只有说是变速箱那块或者发动机它给油或者踩刹车，这个轴带动发动机或者是带动变速箱倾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。因为你只有给油门或者是踩刹车制动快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，只有发动机或者是变速箱带动的时候，路上带动的时候倾斜的时候导致的异响。你要说减震的话，给油或者踩刹车出现异响的可能性比较小，因为减震你像那种情况，大多数情况下就是过减速带才会出来异响，踩刹车或者给油跟减震关系不大。咱们先试一下，听见了吗？现在再起步它就会很明显。你听着左边还是右边？右边。你听着右边，我听着左边。两边都行。不是，有时候这个机舱里边这个异响啊，你去听的时候，你坐右边听着右边，坐左边听着左边，有时候就这么听着这么奇怪。但是你去检查的话，有可能是中间，也有可能左边，也有可能右边，所以说就像左边。现在起步它就很明显，你听啊，嘎嘎嘎。我现在慢点急踩，再起步肯定会有。是不是？有。好，你摸出来它频率了没有？你来开，我来试。爬上去试。爬上去听一下。机盖开关没有啊！我操！啊？机盖开关没有？我想想这车。我操，不在这儿吗？我想想，吉利几何，吉利，前机盖。看你不设置这儿，你设置哪儿去呢？我想起来了，之前开过。
副驾驶杂物箱，右上角，我操，在里边儿，真他妈狗！哎，太狗了！我操，这个都一个开关还长。现在这么看的话，这个发动机这一个犄角，然后这一个犄角，肯定这是两个前面拖的，后边一个大犄角，3个犄角。咱就趴着，你一起步，然后一踩停以后，慢慢起步，那时候最明显。我来听一下。好，来。听见了，听见了，再多试2遍。来。我听着不像发动机犄角呢。现在目前听着这个响声呢，特别像平衡杠的输拉杆，但是总感觉输拉杆这么响不对劲呢。但是只能一步一步去排除了。我刚才趴上面听着，听不出来，也摸不出来感觉。听的话，但是肯定跟它那电机的几个胶套没关系。就是3个固定犄角没关系，那声音不是从那儿发出来的，听着特别像是右前轮的平衡杠输拉杆。咱们现在不能直接换，平衡杠输拉杆呢好解决，可以去除掉暂时行驶。先把平衡杠输拉杆摘掉，试一下。现在去听的话，很明显就是右前下支臂。这个大臂一起步一刹车那里传来的，但是这个声音呢，的确是摩擦片，就是不是什么摩擦片了，就是胶套摩擦出来的声音哦，进那铝的大臂，哎，可以看到，就是我刚才打了油啊，效果不是特别明显。现在没办法，咱换个下支臂试一下。哎呀，几何，哎，走，慢一点，再来一圈，听见了没？哎，重点在右前轮上，没错。就这样打圈，打完一圈停到我这儿来，我来听一下。现在我觉得这玩意儿应该是这个分泵，不是分泵坏了啊，分泵摩擦的异响。走，这回不明显，再来一圈。哎呀，给我弄得心憔悴啊！走，好，回去拆刹车片吧，要不？
这个啥面下来？啊。现在咱们已经把这个刹车片拆开了，目前只能怀疑是卡撑刹车片这个铁丝呢摩擦分泵导致的。但是你要是说它吧，那种感觉也不像，它频率就是起步你比较快了是那种咯吱一声，然后刹车比较急了是咯吱一声，你除非慢起步的话是咯巴咯巴那种响声。现在看的话是这个铁丝磨这个分泵，你看上面磨的这个痕迹4个角。现在咱把这个铁丝那个角那儿给它掰一掰，把刹车片这个铁片呢给它去掉，掰一掰之后让它别挨着分泵，也别挨着刹车盘，就是两边都不较劲，让它腾空的状态，哪都不挨着，然后再去试一下。刹车分泵弄完依旧没有解决，现在还在研究。再停一下，走一点，走一点，打一圈，哎，咯噔，你说能不能是轴承啊？轴承啊！别动啊！走。走。打一圈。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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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好。再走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走。好。我感觉就是轴承啊。哎，现在咱们试着听的就是轴承，但是呢不能换了，因为咱们刚把下支臂换了，不行，再又倒回原车的下支臂了。现在能想到的就是把左右轴承给它倒一下，能利用的就直接倒，拆。那边轮胎拆掉了没有？啊？别拆了，别拆了，别拆了。好。哎，找到问题了，这是个什么鬼？这圈儿断了呢，这是个什么圈儿？它垫在球笼这儿起个什么作用？让我看看，找了2天的问题。这一拔出来半轴，这个圈儿。哦。
这个圈在里边磨得像的，搁这断了。这个声音特别像这个声音，咯叭叭，是不是？这圈儿它搁这儿起个什么作用啊？它应该是跟这个一样，这俩爪都是平的，然后套在这儿压在这儿的，有啥用啊？去掉看看，难受，难受，难受，装好。现在咱们把这个已经装好了，螺丝压到最紧，导致它那个铁片断开的什么原因呢？也是螺丝不够紧才能导致那种情况。现在咱们已经把那轴装好了，把那相当于又加固加紧了。出现它那种铁片断，什么原因？极大的可能性就是说螺丝不够紧，错的了，急刹车，然后导致错的了。错断了，只有这种可能性。如果说压紧了没间隙，它不可能说铁片断，然后膨胀成那样。现在咱们出来试车，待会儿车少的路段给它搞个急刹再起步，只有急刹起步它才会响啊，或者是你速度上到80，然后慢刹也会响。你觉得还会不会有？没了。这回可算是看到，就是说有问题的故障性的东西，直接拿捏到了。所以说，这回试车在路上还是心情没有那么没了啊，没了。OK， 回电。哎，你说现在这个费用咱们怎么去收？上一回也就是前2天，当时听这个响，从半轴呢直接传给下支臂。你像它紧挨着轴头，对吧？法兰传递给仰角，仰角传递给下支臂。靠，我听着就是下支臂。下支臂那个横拉胶套呢，听着我就感觉像是横拉胶套踩刹车的时候那个往后，然后一起步往前慢慢一推，咯吱吱吱那样响的。哎，谁能寻思到轴承那块儿？因为轴承它不会出来这种声音。你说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时直接性的判断，下支臂就搞下支臂，好吗？原厂的刹支臂，只有原厂的这车还给人报的600，咱们拿货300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对于这个情况，咱们也只能是把利润稍微大一点，因为费劲嘛。所以说报了600，翻了1倍的价格啊，咱实话实说。但是呢，没想到它不是下支臂的问题啊。当时换完之后出门咔一脚不是，掉头回来直接就跟车主说了不是下支臂，但是我这个不可能收你费，我继续给你找啊。这相当于又找了3个小时，解决了，相当于加起来1天功夫用了得有1天的功夫，哎，用了1天的工时去把这个异响解决掉了。你说现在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然现在我已经把那下支臂换回去了，换回人家原车的了，然后咱们换的也是原厂的，但是不是就不能收那费用。你说这个费用现在怎么算？回去跟车主说吧。好了，右边那个轴，就这个中间那个轴，中间的轴，然后有个压的铁片，这里面是吧？对，这里边压了一个铁片，这铁片变形了，然后断了，看到没？本来它是个圆的，然后卡在那个轴里边，然后断了之后应该是摩擦那个轴承，导致急刹。是换了一个是吧？不是换了一个，直接给它摘掉不要了，没用这个东西。
也不能说没用。原厂垫这个它应该是起什么作用说不好，但是有没有它都无所谓的，直接把轴卡紧就行了。就是因为它断了，导致摩擦的响。就这里面的，就这。不是这个，这个是骗人，那无所谓，主要是这个断了，臊的搁那。你想想，咱们试的话，咯吱咯吱那种声音很像那个胶套，对不对？谁能想到是它呢？就是像胶套响的嘎吱的响，谁要是铁片，听铁片响也不是那声啊。这样。多少钱？哎，这个不是当时跟你说的600吗？嗯。然后你交了300定金。啊。这个我来承担，然后300，相当于把你这解决完了就300块钱。你也不用再给我付了，我也不用再给你退了。啊，可以。你看行不行？可以。对。有问题再过来就行了。麻烦了啊。没事，费了整整1天功夫，相当于。上回弄了大半天儿。好，那你忙啊。好，慢点啊。